Hello， 大家好，我是工藤，欢迎来到我的最新栏目《豆瓣高分神剧毛片最全安利》第九期。本期我们来聊一聊毛片正统续作《张良计与过墙梯》自官宣开拍以来的重要资讯，以及我在知道这个消息之后的一些感受。本视频弹幕可能还有终结篇的大量剧透，介意的朋友可以选择关闭弹幕观看。接下来节目正式开始。相信看过毛片终结篇的朋友们一定会对那个悲伤的结局念念不忘，同时也期待着这群骗子有重新归来的一天。说实话，当时我在看完后觉得，除非他们有钱拍大电影，不然这个故事应该会就这样画上句号。于是我开始期待他们的其他作品。麻辣隔壁四虽然没有第三季有趣，但我也依然乐在其中。充会员连夜看新剧杀不死的更新，甚至是连甜甜导演的我们熟悉的几个人都只是配角的轻喜剧义乌高材生，我都一集不落全部看完。但是再也没有一部剧能给我看终结篇时那种全身心投入的感觉。直到2019年5月24日，这一天是我和女朋友在一起3周年的纪念日，她在我无休止的安利下也看完了毛片三季，并且喜欢上了这个剧组。而在这个特殊的日子里，一条微博让我兴奋到从凳子上直接站了起来。毛片正统续作《张良计与过墙梯》将在5月28日正式开机，那群骗子们的故事还没有结束。第二天，我决定在 B 站更新准备已久的毛片安利系列，第一期的标题就是毛片正版续集开拍。接下来，我开始查阅各种渠道，翻看微博、抖音、贴吧等社交平台，试图得到更多的信息。所以今天就在这里集中的聊一聊开拍至今我所了解到的消息。首先，在宣布开拍的微博文章中，我们得知这部戏的绝对主角是小宝，所以主线故事应该是和小宝个人相关。而少庄关于番外篇的抖音采访视频也印证了这个观点。这段采访在我第二期视频的开始，其中最关键的信息就是《张良计与过墙梯》可能不是唯一一部番外，后续针对少半仙为主角的故事也有可能被搬上荧幕。你们猜会不会是盗墓片呢？总之可以期待一下毛片电视剧宇宙的诞生。此外，相信很多人更关注的是其他主角会不会在这部剧中回归。从目前官方的消息和直播过程中我们可以得知，5月31日确认包哥回归，真牛逼，又可以继续加蛋了。6月10日确认少庄回归，换了新造型的少庄感觉帅气的逼格又增加了几分。6月11日，也就是昨天，安宁确认回归，女神还是依然那么美啊。此外，东东和甜甜作为重要的导演和编剧也在剧组中工作，有没有戏份暂时还不清楚，但是个人觉得大概率会有。最后，李伟和赵宁我就不太清楚了，没有特别多关于他们俩的信息，其中赵宁应该是最不可能出现的，毕竟已经和剧组没有合约多年，终结篇也只是客串了其中的一个镜头。然后5月28日，《张良计与过墙梯》剧组在河北省石家庄明珠公园举行了开机仪式。想要看到更多剧照的朋友们可以去关注他们的官微，就是这个。有时候也在抖音直播拍摄过程，虽然好像抖音在 B 站不太受人待见，我个人也没怎么玩过，但是少庄、安宁、东东最近都在抖音更新个人的搞笑短片，感兴趣的可以去找找看。从已经公布的剧照和他们拍摄现场的直播可以看出，这部剧的服化道和资金水平相比他们之前的剧有着明显的提升。如果剧本可以保持终结篇的水准，一部新的豆瓣9分以上的剧应该是没跑了。此外，大家关心的义乌志、麻辣隔壁五应该是已经杀青一段时间了，后期也做得差不多了，可能等到有合适的平台就会正式播放。这个剧组真的是有毒，一群粉丝天天嗷嗷的催，他们也真是沉得住气。最后，在开拍文章中有提到，《杀不死二》的剧本创作也已经完成，应该在《张良计》拍完不久就会开机。喜欢《杀不死》的朋友们也可以期待一下，不过也不必太激动，按这个剧组的调性，真不知道啥时候会上线。好了，那以上便是我截止6月11日收集到的所有关于新剧《张良计与过墙梯》的资讯，希望能让你更了解毛片番外篇的拍摄进度和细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希望能点赞或者一键三连支持一下新人 UP， 点赞过3000我就加更一期这个团队所有作品的批量安利，能关注我的话更是感激不尽。我是工藤，我们下期再见，拜拜。